杯弓蛇影。有一个叫英斌的人在极限做县令。夏至这一天，他的一位老朋友来访，英斌设宴款待。朋友座位背后的墙上悬挂着一张红色弩弓，映在酒杯中，形状就像一条小蛇。朋友端起酒杯，正欲饮酒的那一瞬间，他瞥见了酒杯中的蛇，可他已经将那杯酒喝进肚里去了。朋友当时就觉得又惊又怕，十分恶心。回到家里，只觉得胸腹疼痛难忍，以至于饮食不进，身体渐渐消瘦下去。家里人为他请了好多医生，用了好多办法，也不见治好。自从老朋友那次来访后，已好长时间不见面了。英斌觉得奇怪，于是决定到朋友家去回访。只见朋友形容憔悴，病得不轻，英斌便问是什么原因。朋友如实相告，自那次在你家喝酒，因酒杯里有一条小蛇被我吞进肚里，使我十分害怕，回家后就一病不起。英斌觉得这事有些蹊跷，酒杯中哪来的蛇呢？他回到县衙后还在琢磨这件事，猛一回头看见挂在墙上的弩弓，心里一下子明白了。他于是专门备了马车，把老朋友再次请到家中，重摆宴席，仍让朋友坐在原来的位置上。当朋友拿起酒杯一看，忽然惊叫起来，原来杯中又出现了蛇影。这时英斌也端着酒杯走到朋友的座位旁，将自己的酒杯端给朋友看，里面同样有一条蛇影。后来他请朋友端着原来那杯酒离开那个位置，再看杯中那蛇影就分明没有了。朋友心中甚是不解，英斌叫朋友回头看墙上挂着的那把弩弓，对朋友说，墙上的弩弓映在酒杯中，这就是你看到的杯中的蛇。其实那只是弩弓的影子，杯中什么也没有。朋友半信半疑，又和英斌重新演示了几遍，这才哈哈大笑起来，心中的疑团顿时消失，精神一下子清爽了许多，回去以后病也很快的好了。害疑心病的人往往陷入庸人自扰的泥淖而难以自拔，有智慧的人则善于抓住问题的症结，对症下药。心病还需心病医，从根本上解决问题。